大家好，今天的话，在这个桥上做一个开箱视频。我买了一款那个麦克风，你看一下，卢德 Wireless Me， 卢德的，好像是2023年出的，还是2024年出的，也就是比较新款的麦克风。我为什么要买个这个麦克风呢？因为我的视频的话，一直以来的话，就是收音效果不太好。我做视频的话也做了5、6年了嘛，是吧？就是收音方面的话，一直都没有改善。我虽然是有这种菱角的麦克风啊，但是菱角的麦克风的话，如果你坐在街道上啊，或者是在野外移动的话，它就是线很长，你看。它是固定的，如果这固定的线很长的话，如果我这样子一移动的话，那线拉一下的话就会有杂音，所以我就是重新买了一个这个卢德小蜜蜂，是头Wireless Me吧，这个1头1的。它这个卢德小蜜蜂的话有1头2、1头3的，我这个是1头1的。因为我拍视频的话就是我一个人嘛，是吧？所以今天的话就做一个开箱视频。买掉了它695的，然后就是打折了665买的。这个卢德麦克风的话，它是澳大利亚品牌的，你看它是全英文的，所以说它是进口的。这个品牌货的话是，如果货寄过来的话是不可以拆的，除非你要买下来，如果拆来的话是不可以退货的。所以说这边有写着，商品包装开封后无官方认定质量问题，将不支持退货服务。如果也就是你拆来的话，它就是如果没有质量问题的话，它就不给你退货了，是吧？品牌的东西都是这样子，比如说买的苹果手机啊，我买的这个索尼的相机啊，我现在在用的相机的话就是索尼的相机，是吧？它都不可以拆开来试用的，除非是质量有问题的话才可以退。我这个的话我自己拆过了的。卢德麦克风的话是麦克风里面的天花板嘛，也就是它是顶尖的嘛。2根线，4根线。这个线的话就是这个麦克风的话，它是多用的，可以在那个相机上用，也可以在手机上用，也可以在电脑上用。所以说它配了好几根线。这个的话就是应该是连接手机的，这个是连接苹果手机的，你看，这个好像也是连接苹果手机的，还是连接电脑的？这个是连接相机的。这里面就没东西了。这包什么？防腐剂。这盒子是很香啊！拉出来的话就是这2个，一个接收器，一个发射器。它跟1头2、1头3不一样的，因为有另外一种卢德的话，它2样的话还配了一个放大器啊什么之类的挂在腰上的，这个的话就没有。然后我先放好，因为我这个是野外做开箱视频的，是吧？就我没有把桌子就不大方便。这个的话是防风罩，2个防风罩应该。哎呀，夹的这么实。
啊，2个防风罩。哎，这个毛茸茸的，因为在风很大的地方的话，就是要降噪嘛。防风罩2个。这盒子，这个应该都是进口的吧？你看它的盒子都是英文嘛。现在没有风哦，不要给我吹跑了。这个是说明书，但是这个说明书的话，全部都是英文，根本就看不懂。你看，哦，这一边还印了一点点中文啊。这究竟是哪里生产的？看一下，是不是澳大利亚原装进口的？就弄不清楚呢。这盒子上就是写着中国重代理，产地澳大利亚中国，也就是它也有可能是中国代工的，因为它这边写着，制造商是澳大利亚，澳大利亚的一个电子公司，产地是2个，一个是澳大利亚，一个是中国，所以搞不清楚它是进口的还是国内代工的，大家看一下这一包的话就是，哎呀，这个就收纳袋，这个还送了一个这收纳袋了，然后这个是三脚架，这个是夹那个手机的。手机上用的，夹在手机上的这个我好几个了，这收纳袋还可以嘛，是吧？这一包的话就是，充电线，应该它这个充电线的话，应该普通的线也是可以充的嘛。分了几个叉来的充电线，这600多块钱的东西，看一下等一下效果好不好？充电线就没有别的东西了，就这些了。我先把它装好，因为在野外的话，不要被风吹跑掉了。就这2样东西。哇，这盒子很香啊！一个这个这样子撕开来的，先扔在地上，等一下再剪掉。它只有2个的，一个发射器，一个接收器。发射器的话就是这一个吧？哦不，对。RX 的就是发射器，就是搞在相机上的，或者是装在手机上的。然后这个的话 ，TX 的话就是挂在身上的。发射器，一个是接收器。它后面有这个标识，你看这一个人的就是挂在身上的。然后这个一个镜头的，就是挂在相机上或者挂在手机上的。这防风罩是怎么安装呢？这样子就罩着了。另外一个。感觉这防风罩设计的不是很好，你看，一个就是安装不是很方便，会不会掉下来？牢固吗？开机，
它这个的话，底下一个按键的，要用的时候要这样子按了，它才有开机的，就不是说你安装到相机上它就能用了。你看，来它一闪一闪的，就表示在开机了，两个都要开机。这个也是，但是奇怪的，一个的话是绿色的，一个是黄色的。你看它这两个闪的灯不一样，是吧？它开机之后是自动配对的。它那边介绍的话，这个罗德麦克风的话，就这个1:1啊米啊，可以在100米的地方接收。而且是降噪效果的话非常的好，就是它有震逸功能。我准备到这边试一下它的效果行不行？是啊，如果行的话，以后的话都是基本上用这一对麦克风嘛，是吧？它非常的小巧嘛，但是它也是要充电的，充一支电用那个6、7个小时嘛，这完全就够了嘛。我到河边那边去走一走，然后在那边有一栋那个废弃的房子，也在那边转一下，看一下声音比较嘈杂的地方，看一下它效果怎么样，是吧？我现在的话就是用的我这个新买的罗德麦克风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，是不是啊？那对面那个地方的话，就是有一栋废弃的房子，这边的话是一座大桥，看一下我一路走过去，看一下声音效果怎么样，就是离得远一点啊。因为现在的话，就是离这个相机非常的近嘛，是吧？我走远一点看一下它的收音效果。这是一座古桥啊，然后古桥旁边的话就是一个村庄，底下的话就是一条河流。这收音效果行不行？这桥中间底下的水啊，就是哗啦哗啦，一直在响，也不知道我这个麦克风它的会不会杂音很多啊，就搞不清楚啊，是吧？等一下再到桥那边去看一下。我跑步过来看一下跑步的状态，它的收音效果行不行呢？哎呀！哇，随便跑一下都气呼呼的。这边风景不错啊，你看那边是不是一栋废弃的房子？过去探秘一下了。这两边种了雪菜。这种菜的话，就是底下一个头很大了，拿来做榨菜的呢。一只鸟，那是什么鸟？声音叫的那么大？这一栋是废弃的房子，在这个悬崖底下的。哇！这个房子好像是以前那个景区留下来的，不要了的呢。因为这边里面的话就有一个那个溶洞，那个溶洞以前是个景点，但是后面不是什么原因废弃掉了。这里非常的好啊，你看一下，环境相当的好啊，是吧？然后它这边有个废弃的房子，来这边隐居的话都很不错啊，可以来这边烧烤啊什么之类的，是不是？然后外面的话就是一条公路，但是这边的话就听不到那个外面公路车子的声音了。
有没有人住在这边呢？就那些流浪啊。放了柴火，这个应该是附近的村民放在这边的，你看。哇，那上面竟然有人放了一块砖啊！这个过的时候如果大一点的话，整下来的话，会是把人给砸得头破血流呢。这为什么要放一个砖上去呢？这会不会是一个陷阱？这个废弃的房子，如果一个月100-200块钱租给我的话，我肯定是要的，是吧？把它装修好了，打扫干净，住在这边的话，非常的舒服呢。特别是它旁边的一条小溪啊，那河流啊，非常的漂亮。去那个小溪边看一下了。这么好的风景，就我一个游客。很多人找不到工作的话，都没心情出来玩了，是吧？在家里面躺平啊。这水很深啊，你看，最起码有2米多深。甚至都有3米深啊！一个水塘很大，你看，哇，这里过不去了。我从这一头去到那个河边去，就到水哗啦哗啦的地方去测试一下。这个就是古桥底下。也谈不上是古桥嘛，这个桥应该是，毛时代建的，应该是。这些芦苇很漂亮啊，哇！以前很小的时候，我就喜欢在这个芦苇丛里面种米场了。上面那栋就是刚才看过的废弃的房子，在悬崖下面呢。这边的话就是水深最大的地方了，看一下这个麦克风的效果怎么样？哇，好漂亮啊！这个水非常的清澈啊，你看一下。大家觉得我这个麦克风的收音效果怎么样？如果可以的话，以后的话就用这个麦克风来收音了，是不是？